我的婚姻變成咁樣，但係我同柏超關係好好㗎，係咪？係啊，即係係我哋會成日一齊做翻媽咪爹哋。张柏芝和王菲来自不同的两个领域，一个是影后，一个是天后，两人这辈子都注定成不了朋友，但是他们却爱着同一个男人。张柏芝与王菲两人若要论谁输谁赢，那张柏芝可算是大输家了。本以为和谢霆锋结婚会幸福一辈子，没想到生完两个儿子没多久，却因为艳照门事件，两人分道扬镳，结束了这段原本幸福的婚姻。谢霆锋在离婚后没多久，王菲和李亚鹏也离婚了。谢霆锋和王菲来了个世纪大复合，之后两人就过着幸福甜蜜的恋爱生活，而张柏芝却一个人带着他的谢霆锋的两个儿子一起生活。离婚多年后的张柏芝非常的坚强，即便是因为艳照门事件引来众人的指指点点和诋毁，他并没有被影响，而且他完全没有理会也不在乎。张柏芝有一颗不服输的心，他把重心放在孩子和事业上，让所有看到笑话的人最后也都为他竖起了大拇指，就连谢霆锋的现任女友王菲也是忍不住佩服张柏芝。在一次采访中，王菲罕见谈及张柏芝，王菲表示张柏芝是一个很大智若愚的女人，同时她也是一位伟大的好妈妈。王菲对张柏芝的这番评价，网友们都表示非常的认同，有些网友忍不住拿王菲和张柏芝做比较，在做妈妈这一点上，张柏芝确实做得好，而且张柏芝比王菲强太多了。对此你有什么不同的看法呢？你比较喜欢王菲还是张柏芝呢？欢迎留言评论探讨。